Hello， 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嗰本又到福氣來的時間咯。今日我帶大家來去哪聊聊呢？我哋來到高雄的太魯館，小幾間改貼的路面店哦。一般講呢，有個路面店啊，傳到今家已經第三代嘅，有60多年的歷史。想講啊，地方應該改到精彩的故事吧，甚至於講有乜個好食的料理呢？哦，家家來邀請啊，我哋第三代嘅面店的頭家，我哋呢總一批阿 P C 來同大家好好分享一下咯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我係安德老面店的第三代張宇批。哇，歡迎阿 P C 來到節目裡邊。阿 P C， 前面的時間我有講到有個路面店，傳統係第三代啊，嗰時候60多年的歷史嘛。啊，第一代係乜年啊？我係阿媽。阿媽哦，啊算阿婆啦吼。太魯館嗰邊講阿媽，但是人能講阿婆，失敗，真是每個地方失敗無相同的。幾時只阿婆嗰邊啊，做嘛幾位相當來開個麵店，佢原本都係廚師嗎？沒。甲不爸母嘛該好生活下去嘛，所以他們就決定在村莊的外圍，就是開一個麵店。那當時那個地方以前的地都是自己去。怎麼站就是去前面的地方，講冇梯，應該講嗰時間還冇乜個梯柱啦吼。超啊，剛好那是一個牛屎窟，沒有人要的地方，所以他們就把那裡填土，填石頭這樣，然後才蓋那個麵店。那時候是在村莊的外圍，很多人都會說，這裡又沒有人，你們為什麼在這裡開店？以後會有人吃嗎？後來因為。很多那個木材的交換的地方剛好在那麵店的旁邊，然後很多原住民都會砍柴下來在那個交換所交換，然後他們都會吃完麵再回去，所以反而那時候生意很好。一般來講，人哋想講，應該喺中度嘅地方開人嗰度啊，冇想到阿婆嗰時就看到一片有一個潛力在啊。嗰店嘅啲蔬菜都更加，頭擺都更加都冇幫過。冇幫過。阿 P 生，你這個漢西都台攏係中風台的嘛？讀幼稚語言以前在村莊，然後後來才去台中讀書。會不會有搬出去啊？呢？漢西對嗰個麵店有乜個印象冇？我呢阿媽賣到清早開始賣到過暗，甲不都賣到4點鐘。過年嘅下都賣到2、3點，半夜2、3點。這個印象幾度麵店嘅頭擺嘅成色吼，人哋鋪擺嘅地方啦，吼，同樣嘅地位更加有冇個變化冇？變化出嘅白油彎糕啊、切糕嘛，嘅做嘅意義都強用嘅，爐灶嘛強用嘅。安尼阿婆更加係有喺經營嘅麵店嘅嘛？阿婆來買出睇。店順後睇寬銀行啊！嗰時候記錄變做鎮店之寶，估計同銀行睇交流的啦吼。嗰時候天呢台傳到係乜嘢？爸爸也係媽媽？我係媽媽。媽媽哦。當時係講阿媽都講上到，反正有一個店嘅記錄接觸安尼嘛，有經過討論嘛，係樣辦？唔係，我係阿媽賣到75歲，我呢阿公過身，他幾乎冇做嘅。阿叔。人佢冇做個下，俺呢爸爸叔叔跟都在外地工作嘛，冇人愛食吧，就住比對面的親戚，住喺本地高級住啊，就算住記啦，住誒7、8年咧，後面其實喺對面開一家7家店，過一年。俺的媽媽有一年的過年，甲不過年都休息9天嘛。過蟲啊，佢感覺過無聊，提出那個柴給它燒下去，然後就開始賣麵了。原來接觸的時間係源自於講媽媽冇乜個事情我做太無聊。這9天，其實開火做做生意嘅，嘛可以當因為吃麵呢。係喲，那等一下，嗰時間媽媽有一個想法，開始喺做嘅時間，阿婆有講法冇？冇啊，佢媽可以支持啊。佢媽有高佢啊。只是他覺得怎麼會這麼突然？阿婆心肝都還沒準備好，心理準備還沒有，就是突然間上架了這樣子。對，但是因為村莊的人都很支持啊。對，因為
味道都沒有變，然後就是連隔壁村的都一直很鼓勵我媽媽，所以就我媽媽那一年還沒有繼續經營哦，是第2年又休9天，我媽媽又回來試一試，然後後來她就留在屏東了。哦，嗰時間媽媽也還冇喺屏東，喺過年的時間又回來，哦，將來可以是試驗嘅。等於講前面2年是試賣期，而且還是期間限定的感覺啦，吼。對。哦，係很神奇的故事呢。阿婆睇上到講有人喺傳的時間啦，阿婆除了講佢啊過歡喜之外，媽媽喺接書的時間，真是同阿婆有好嘅依舊，係講其實係溜溜修修安尼。在學習唄啊！甲不阿媽在做是跟都會天數啊，所以要接着做沒有這麼困難。只是有一些細節要再叫奶奶指導一下這樣。你講到咗呢，頭先我問到一件事情哦，你有講一個麵店的名嘅，其實很多按的老麵店，阿婆幾時節睇賣時節都按一個名嘅嘛？冇那個名啊，就。咱佇壁縫下伊咧麵，大家就佇咧賣麵咧，冇伊咧招牌嘛個講咧賣麵店，幾舊的嘛，因就講太魯閣老麵店，安尼講，擱甲本安冇做甲哈，嘅阿媽徒弟啊，其實在對面開甲哈，其實看阿媽冇用咧名，其實用咧名做生意的，迄什麼？咱村莊有石獅公啊，幾多導覽的人類啊，看到兩家麵店，說唔定用伊介紹啊。俺村長都同俺那個安德老麵店嘛。怎麼個安德係乜人的名啊？俺阿公的名。哦，直接用阿公的名落錯嘅，因為嗰時係阿公阿婆佢哋開始經營咧。錯。哦，原來係對伊咧算做品牌區隔落錯嘅。錯。冇到時間真是係2間老麵店，攏係太魯閣的麵店嘛。拄好2間都係其實係小潮的呢。錯。講到有個小潮嘅，嗰時間阿婆佢哋煮麵的時間，頭擺都真是用小潮的嘛吼。怎麼佢會延續下來？唔係講溫州人啊，用亞視嘅國家啊、國防片啊，有乜嘅原因啊？小丑真是夠好吃吧？應該是我媽媽她是一個比較傳統的人嘛，她就依着這個傳統延續下來，她也沒有想要變化。就是主要是他是沒有想要變化了，然後到現在就變成是一個特色，反而不會想到去改變它。呀，真是的呢，因為人家全部用亞視的國防片，雖然國防片啦，但係真是都迷嘅那種係，但係小丑誒，真是迄個提示到，因為佢愛顧嘅爐火嘛，他沒有辦法像人哋亞視，我態度馬上變態，變色馬上變色。那看到真是人家係用小丑嘅嗰種點嘅啊，真是鬼皮膚嘅呢。看到炒火鍋色嘅時陣，生氣啊，見到火都變態，拿到過來時都變色。睇見人哋書紅嘅小丑嘅走嘅路衝人哋亞視路佢可以大可以小呢。錯。係啊，媽媽經營19這樣想到講，傳到第3代啊。我咧媽媽經營41年13年咧。我7家。我是7家上嘅幾類啦，唔係提供幾類。哎呦，係乜嘅原因哦？本唔知㗎，你睇我部工作咧，好想講我幾類種幾類工作。就之前有去上一個心靈課程，就是跟人生有關。那我覺得以前就有想要可能退休回來接，但是因為上那個課程，我就覺得好像人生不一定要。一定要做到退休才可以做任何變化嘛。我想說把這個計劃提前這樣，所以我媽媽也是有嚇一跳，但是滿頭問號，為什麼我回來了？有個能搞出個遺傳嗎？就是說都有一個驚喜，都這個媽媽本阿婆驚喜，本媽媽也咧驚喜。不過講到出來，迄種食材啦，其實某一天漢子講一天要退休，還都冇個時間點的時間，這樣來講，迄你感覺講，其實落葉還是要歸根。想講這個愛家鄉啊，還過親戚，就想講轉過來嘛。之前喺過來接觸之前，攏喺哪工作啊？對，台中。喺台中哦。喺做料理方面的嘛？有。沒。哎呦，我喺華山基金會。公益性質的個工作呢，過來接唔關係，因為
以前的工作也個嘛，同料理的無關啊。料理的其實方方面面來講，古道的細節幾多呢？係啊，古道的時間要花一多的時間適應嘛。除了學嘅這些煮麵啊、備料啊這些細節，真的要很認真、很細節的去記錄啦。尤其是媽媽他們的那種煮料頭啊，那個都是經驗值，有沒有？就這樣啊，那到底是幾克？完全都不知道，變成我自己去抓，自己去測量，對自己去看一下倒多少水、多少醬油那個。我都是後來我自己去把它記錄下來。真實的，頭擺個老人家吼，阮今日模式譜的哦，佢講3片變3片，然後冇講記同時安尼下，伊就說啊，這個對人更加來講幾快嘅，唔過今日老經驗老啲，甚至伊講唔是慫哦，看一下今日老啲嘅，真是當蠻厲害呢。哇，觀眾朋友，原來太魯閣安德路面店係安尼來嘅喲。不過除了精彩的故事，今天的料理談講也幾好吃呢。到底係乜嘅意思？休息一下，繼續同大家來分享哦。上一趟我們講到的太魯閣吼，安德路面店今天的故事同歷史，更加呢下來就馬上來紹介今天的料理咯，都來有那條特別的地方。比賽講到料理之前，前面的時間我清楚冇問到呢，我共用係小炒的啦吼，我們來炒的這個燃料，你們會特別去討過嗎？那條會炒的夠好食，夠耐食，你們會按嚟去討嗎？有討啦，然後有時候就沒得挑啊，因為有時候是很多，因為我們鄉下很多做果樹的，他們有時候要採汁的時候，都會來問我們需不需要，像棗子啦，以前很久以前有荔枝、芒果的很多，那現在就是棗子的，然後有一些是就是其他的雜木的，近港的人喺鹹鴨時都是燃料嘛，都幾夾幾方便的。你們的燃料係素的啊，素的你們會特別去討過嗎？有特別限制那一種的素的夠好食，夠耐食？它不是荔枝的，荔枝的很好燒，比較耐燒。然後後來的都是一些像果樹啊、棗子的那個去汁的雜木，比較多。然後很多是原住民他們會。載一整車來問我們需不需要，現在還是會有這樣的狀況。係啊，我想講，按當然每年在賣東西嘛，嗰種的量已經比其他的家裡面平時用的量還要更多嘛。但是講一下班還冇給炒的時間，這種數也付唔出啦，錯冇？原來其實還有原住民冇人問講，能愛炒的冇，也係講給人抒發下來，平時如果囤一些安尼。對你有讀到講這種燒到不好的木頭，底部全部煙砰的嗎？會啊，給嘛技巧啦。還有嘛個技巧講一下？一個大的木頭，要配小的木枝才會好燒，才會容易燃起來。對。我說先不用燒，不用有燒風了，再不用太慢慢的，不用增加火力。太嘛有燒才順條。Q 哈那個比較好，夠好燒。有談講有的人給炒的，其實他還會前面去削啊，或什麼讓它夠好燒，你會用哪一種嗎？唔會，俺主用嘅銀行用過衛生紙啊。就是會先有一些引燃的孢子啦、衛生紙啊，先去做引燃，後面他就讓它自己自燃的。對。原來啊呢，小炒的出來的這種料理啊、菜啊，是不是會有帶着這種俺們講的木頭的香氣？所謂上香味啊。有的人會說有呢，安感是在某批溝呢，應該是現場吃，會有感覺到那個煙味了。對，但是也是有人喜歡，有人不喜歡，尤其是你火控制不好的時候，那煙很大，真是會嗆。俺們在烤肉的時間洶湧，中午後的時間就變成悲劇。有時候幾道鹽甲下，見到時都研究啊。哎呀，講到這裡，更加都來紹介下麵店的地位。大部分呢是咧麵同俺們平常時的料理都差不多嘛吼，品相都洶湧。你能有推薦大家去點哪條的品相嗎？俺中和人啊，附近的人原住民大都是吃油麵。因為就是大家吃得飽。很大碗這樣，
那外地的遊客他們都會吃板條。哦，就是麵趴板。對，錯。近街像麵趴板啊、麵條呀，就唔能點樣還有得這個做嘛？咱甲埔厝無自家做誒，咱給從廠商嘛摕附近啊嘛配合六四當年誒。哦，嗰種都同麵店的供應也是老顧客啊，那種批較好的。今年唔能會去市場的拖，也係講今年一條廠商會載到我們的店鋪去啊。因為我們那裡比較偏遠，而且當時我奶奶的，就是他們也沒有什麼交通工具在，就是出外，所以他們當時的所有的配合廠商都是送來店裡的。哦，對，哎呀，規劃啊，就是保持一定的新鮮，就趕快送過來。唔會講人哋這個喺路上買有堵到某個事情啊呢。哦，你能喺頭個時節，像一條個豬肉啦，也講吹一條，能有某個堅持講，它有要怎麼樣子的一個程度呢？但會覺得，這個品質是好的。他們都說一定要黑豬，黑豬的豬肉才不會有那個腥味。哦，對，不是講唔能喺小菜方面呢堅持都一定要有五足味。對，你頭到直播單位也搞單眼，能小菜貼俾根本你有帶過來，既然講到有個五足嘅眼，你來送過來先，能攞一個菜，有冇個貼俾咧？講到五足嘅，所以能點樣五足嘅其他嘅部分啊，能推薦的哪一個小菜？所有那的？粉腸跟豬骨肉。哦，豬骨肉，就會一個嗎？對，豬骨肉。哦，它是從豬頭的骨頭，豬的頭的臉的骨頭，剝下來的，就是大概煮了大概2個小時。用點鐘哦。按叫哦。春種人睇門嘅紅肉咁樣呢，沒一下半下都好啊。做乜嘅沒有調味啊？其實像我剛剛這樣子吃，其實沒有調味，它還煮肉嘅新鮮的甜蜜嘛。那你為什麼沒有調味，你還會煮按叫啊？但它會夠軟啊。哦，夠爛一些。那我們說不用才有麵啊呢。其實啦，冇咁種就怪好吃的呢。佢有煮肉嘅好吃的那種甜蜜啊，肉的鮮味出來。你奶奶醬會蘸哪種醬啊？蒜頭醬油。這個調的嗎？果然係人哋行年的米食都醬嘅蒜頭。加一些醋，那個醋。吃你能唔能加嘅7,300嗎？冇。幾片公模呢？除了頭都講喺嘴邊肉之外，新疆還有人標準會食咧一個葷蟲嘛，吼。葷蟲。葷蟲能會用辦去處理，本地夠強，因為我哋講油啊，佢講講當個係個油啦，那條能會用辦去處理啊？我洗過啊，燙過，我燙3次。你能會用這種小蘇打粉啊嘛，去洗嘛？有人講個當個有個層黏液還是那個膜有沒有？可能會特別用藥按嚟去洗呢？不行啊，就用燙的。用燙的，洗300幾都洗過槍誒。你能算一個地杯買最好的都也涼風吹嘛？哇！你除了一個蒜頭醬油，那還會加哪個醬啊？還有做這個做哪個醬來講？主要還是蒜頭醬油。對。包括我天年同菜天年都係食一個。對。睇慣同海帶薑薑嘛，薑薑下去按嚟撈嘛。他們是分開處理的。因為光來從一般的薑薑，其實它沒有算是醬油，說滷的顏色很深的，你能係淺的嘛。你那撈出來的話，你會花1個月時間去準備。有的人講，可能當初買，可能可能大做先做到風來種的。錯啊。你能差不多都一道點開始在處理啊。8點啦，按買當初個多嘛。也是其實工坊都將將提供唔能咧提色甜奶，包括頭頭豬肉，更加食得有個海帶。其實都貴麵貴好食，唔是咁種都食得到其他個原味，因為有的可能係太涼嘅，也講食出唔那麼新鮮。像個海帶啊，吃海會有西巴香味呢。真的大家不知道所謂的那個海的那個腥味是什麼，但是吃海真是尤其很難，其實沒有用醬油去滷，吃的都會給食材的黏味啊，所以大槍是其實都貴好吃的。好久沒有吃到這樣子，大槍吃的都貴好吃的，以為真是冇醬一些種是馬印的。除了一個小菜，還推薦的之外，大部分的人啊，伊都可以點麵，頭都講的油麵嘛，是麵趴板早麵同桶麵，大部分大概會是哪一種的麵個多啊？桶麵。有桶的嘛，不過熱天也係個冬天桶麵個多。錯，俺咧
我們的湯頭因為都是用大骨熬的，所以它都是越下午吃越濃郁，幾乎到白湯的程度。哇，對，你營業的時間，迄檔主都按補頭嗎？都按補頭8點，都8點。中間沒有休息。冇休息咧啊！嗰時候講，有的人吼可能2點過後20的時間，也可以做下午茶來吃呢哦。錯。幾好啊！因為有一點的講，今年還會午休嘛，所以有的時候超過個時間都是唔多。你能去平時都是得多，你能有固定的公休的時間嗎？也沒有。就是如果我們家族要出去玩啊，或者有什麼特別的事情才休息，不然就是每天都開店。哇，幾辛苦呢！意思講根本你調價量的心情好，人哋攞落可以，但心情唔好，最了人哋公告攞來休息安尼嘛。好啦，其實大部分來講，其實都有營業啦。但係講有某個重要的事情，要休息的時間，人還會睇公告。講到要個公告，那可能這個還有睇明路方經營嘅平台，從某睇面書當過，幾個結束之後，這樣增加也可以嘛？就是各種內容，本來就那個 FB 也很有趣，剛開始設定是客人幫我們設定的啊，沒有人這個設定的啊，是很久以前是客人幫我們設定的，連那個 Google Map 上的那個點，都是客人幫我們設定的。因為以前都是奶奶嘛跟媽媽他們都不會用，所以客人有時候就是他可能為了要介紹別人來，所以他就幫我設定了。我是自己是遇到他才講的。原來迄唔係唔種誒，迄年下種誒，唔過來之後聽到今年工商底下講，原來有個設定咧，迄唔能做誒，年下可以做誒。對，那你年下佢等你想呢，然後還會聽說有個做有個宣傳的事情。講到鴉片，更加接觸之後，同媽媽能用啥來分工？媽媽還有繼續在聽書嗎？錯。你們的分工會用版？還是以他為主？然後我就是做輔助跟學習的部分，這樣。還有一些對外的宣傳啊，或是說跟社區的互動。嗰時候等於講係對外的一個窗口，如錯嘅。緬甸的經營管理大部分出行係媽媽鴉片。你睇說講對外啦，對外來講，對沙期還有用版的個業務嗎？你還會接其他的工作嗎？因為這鄉下年輕人比較少，就是可能會用電腦，或者說對一些政府的計劃案比較熟悉的也比較少，所以我回來之後有協助一些社區的一些像水保局啊，或是社區的就是計劃這樣子一些協助。聽說沙期底部會工作啦，對對對，那因為我以前在華山基金會工作，所以我們也會定期就是煮面給長輩吃，就是據點的長輩。這樣子。因為是把軌道調擺個工作啊，對，熟悉的領域啊。對對對。觀眾朋友，真是路面店的東西就會好吃呢。就算大槍師吼，也有其他的味道在裡邊。不過阿 P 姐今天還有釀飯的故事呢。休息一下，莫走開哦，繼續來同大家分享哦。一間路面店誒，除了有好食的料理之外，還有好的歷史故事。最重要係講有幾多的好人客啊！你一條老人客同人哋的麵店誒，有釀辦神奇的故事呢？繼續來請教一下阿 P 姐咯。阿 P 姐，韓式都睇麵店誒，包括頭前面有講到，甚至講人客還會同去申請一個 Google 的地圖，然後明路方的臉書的粉絲專頁一條。一條的老人客唔睇印象地圖有哪條會本印象夠深咩啊？其實很多，尤其是我回來之後，很多客人來的時候啊，都知道我要回來接，他們都很高興，然後都會跟我講他們以前來的時候，的一些故事。譬如講，就講到某個貼片也講，本印象夠深的。像以前我們是70幾年才有做橋，他們說他們那時候都要做竹筏過來吃麵，為了吃麵要做竹筏過來，然後以前那個時代啊，一般都在家裡吃嘛，你要吃一碗麵不容易。我們鄰居有一個阿公叔啊，他說他小時候啊，一定要假裝生病不舒服，食慾不好，
然後才可以騙到一碗麵吃。也個真實的，就有談過呢。頭擺阿公阿婆可能有講啊，頭擺麵包板唔係凊彩人攏有可以說的，那麵包板有就種講身體唔爽快，好平的人才有法度好吃一碗麵包板呢。所以真的大家還是為了要吃這個美食，有裝病一下的那個呢，所以大家的演技都鬼好。除了按呢，因為係老店的嘛，有嗰種阿公阿婆是。對店的開始的時間，可能是食到可能他會帶筍的螺絲的嘛。貴多啊。菜貼你嗎？也係講東北人哈。菜貼貴多，然後我們附近的原住民很多，他們也都是攜家帶眷的來。還有，應該覺得有個店的其實算喺客種地方嘛，但是原住民不來是在貴多喎。原來順條貴多原住民部落啊。甲部今日阿公阿媽出對今日的落的，南灣都今日去加落。今日是在講客家的米食嘛。跟住講，米多同 Q 多含 Q 用啊。對，頭擺都更加攏 Q 用安尼，今日也是在講，有個算伊咧無 Q 用的族群融合呢。錯。這個韓式係看一條嘅年行嘛吼，那過來接觸之後，媽媽嘅想法同自家嘅想法有冇個無相同？畢竟喺第二胎同第三胎，你們在經營啊，也有講對未來嘅規劃方面，一定會有一些不一樣，也是說你們都有共識。這中間當然很多分歧啦，就很多細節，很多細節是像衛生的要求，跟環境啊的改善，一些習慣上的不同，還有一些對外的經營。我媽她以前就曾經覺得被採訪很煩，就拒絕。真是的，因為今日貴小個，可能做生路好，做生路好，下面冇按到就佢煩，佢麻煩，弄人家會按。對，所以那現在就是由我來對外這些互動這樣。其實按你也好啊，也比較習慣然後也不會像老人家給人講可能覺得會比較麻煩，給人都唔好按，就是大家都有分工。那假使講真是你們有意見相左的時候，某相同的時間，你能不能用辦法去處理啊？像標準，也係講出家人人來給猜拳，來數養一下。看事情啊，有時候也是要那個，有一些小爭吵。你能不能有這種真實總都非常的不想講話的時間？有啦有，但是就是母女嘛，就是時間很短。如果隔天就好了。畢竟。點一塊，這條還會做麼？雖然不講話，但是還是愛做愛運動誒。走。你對於一個麵店的啊，其實剛剛有提到，然後不管係你們經營的方式，也講嘅理念上，都會有一些小小的分歧。那同年下喺互動上，頭擺以前的互動係睇店方哦，更加唔看連面路方也有誒，會有那種人講去打卡啊，還是留評論這些的啊。對人客的互動來講，自己會去用辦法去看待這件事情。有的人客留的可能就是鼓勵啦，有的人畢竟迷戀你的米頭氣氛的某相同，那你們會怎麼去調適所謂的酸民啊，也講比較尖銳的這些評論？因為他不會是在你面前講，給他你愛 help boy 哦，你能看到的時間，我用辦法去反應啊，也講去消化處理這些事情。這也是一個心理的那個很大的怎麼說？就是波動啊，就是成也網路，敗也網路。很錯啊，所以我們有一度不想再理會那個叫什麼網路的評論，就是不經營了。但是後來很多人的建議還是覺得還是要經營這一塊，所以我們最近又開始要鼓勵客人幫我們打卡，就是評論這樣，因為我們很多都是在地的人吃，他每天來，他為什麼要幫你寫評論？錯啦，對不對？他從小知道他不會幫你寫評論啊，所以他都沒有想到要做這件事情。所以變成說，我現在是有做一個牌子，讓他們就是打卡做評論這樣，但是我要主動拜託他們。我覺得那個客人真的很不一樣。只要是外地來的，他看到他會主動做這件事情。對，他就好奇，他就看到你有擺這個，他就會主動，然後問你有什麼優惠啊什麼的。但是在地人他就是看到就都會。錯講，這個很多這個路卡做下，吃的東西只有俺會去做評論嘛，不媽媽打死喲。對，就是這個感覺，所以
所以現在就變成我們要主動拜託客人幫我們做這個Google 的評論了，因為這個真的是差很多。那我們跟我們對面的店家也是，那個評論數也是很有差距。所以這也會影響，就是外地的客人來這裡的時候，他做的選擇。就是這個部分係過來之後有在經營的一環嘛。那對於這個路面店來講，是咪第三代的傳人的吼？那未來來講，還有樣板的基本嘛？我想講，要將這個麵店的某個東西保留下來，還會改善某個東西嗎？其實很多客人都是覺得太小。對，就是因為我們座位跟60年前可能是一樣，都沒有增加或是變化，有多一些就是戶外的座位這樣子。但是這個部分就是要改善的，但是也是需要一些時間。那另外就是可能是怎麼讓更遠的人他可以更方便的吃到我們的麵，這也是以後規劃的方向。可能料理包或是其他的方式這樣子，做不一樣的行銷。講到那個鹽的年下啊，剛前面有講到有的是稱那個早期是稱個竹排的過來嘛。那最近比較遠的，你有聽過那一位個年下當講聽到這個會想要跑過來的？目前就是台北一定是就是村莊的人，就是介紹來的嘛。如果是看網絡，有從苗栗的啊，瓊陽行業的啊，對，是的。瓊陽行業啊，可能走到一片市的時候，可能我有想到，同講，俺們一邊的行業同這邊的行業其他的口味，我有相同嗎？就一樣是有油蔥酥，就是有一種古早的味道，他們都吃得出來。對，就會講俺們不管喺南部也係講北部的行業，俺們的靈魂共同點就會有個油蔥，錯嗎？跟油蔥的米系就係我們靈魂的共同點啊！以後出去俺們都做一個做電路都好，大家都有共同的話題。對，啊你能更加做一個麵店經營哈，不管是你自己剛剛有說未來的這些規劃也好，那後續你這個得同沙企的互動，因為你加沙企的工作嘛，那你有想到講同沙企的業務同麵店的兩者去相結合呢，或者是說有在規劃跟社區做一些其他的事情，可以幫助麵店也幫助社區這邊有嗎？因為我們社區有一個很大的特色的石獅公，有3尊石獅公，這是我們那個社區的守護神，所以這是我們社區的特色。那又有一些店家都蠻有特色的，像巧克力啊，或是民宿都蠻有特色的。所以其實我們一直在做結合，流程的結合，可能到社區就是做一些導覽，然後到各個點去做 DIY 或者是一些體驗，然後再來我們麵店吃麵這樣。有做這種流程的結合，都等於講麵店，你單講一個麵店沒有？大家來這邊是有可能它是一個中介轉介點哦，來到這邊你可以作為一個結束，也可以做一個開始，對啊，可以是。那假使講啊，黑年下來到這邊吃麵，啊，唔底下講太魯館也附近總台方有那條好料啊，你會推薦大家用板一高料嗎？主要就是先去看看我們的石獅公，我們有3尊石獅公嘛，在不一樣的地方，然後就會請他可以先去看看石獅公，然後可以去嘗看我們的巧克力，就是得過很多金牌的巧克力，然後還有附近的民宿啊，風景都很漂亮，不是我們的那個薩卡蘭溪的河堤，很漂亮，可以看到大武山，都會就是跟客人說可以去走走。然後現在流行那個電扶車嘛，有時候我們因為村莊比較大，所以他們就可以騎着電扶車，然後逛逛河堤呀，然後鳳梨園啊，那個沿山公路上的鳳梨園，其實都很漂亮。啊，你們店最近那個石獅公係哪一站啊？師老2跟師老3，就是轉一個彎就到了。真的哦，安全哦。啊，你們有談過這種？關於俺的石獅公的故事，你們自己有覺得他有被他保佑到嗎？保佑到，因為你們安全的呀。有啊，就是像這次幾次風災啊，我們村莊都沒有事情啊。對啊，那高速那邊都淹水啊，泰山就淹水，就是泰山是我們隔壁村都有淹水的狀況，可是我們都沒有。雨很大都沒有。對啊，然後以前是88風災的時候。88風災的時候，那時候我們是住台中，可是奶奶那時候也住台中哦，她就打電話
回來叫村莊的人去拜石獅公，讓石獅公一定要請石獅公幫忙。哇，真是的呢，不愧是俺的太魯閣的蘇夫神吼，真是頭擺都更加都還有其他個。講精神力體嘅啦，保佑大家。你呢還是可以推出一個有關薩斯公的面爸爸，以後又不用一張薩斯公做一個宣傳，反正能有離薩斯公安全的嘛。做一個賣點好像不錯。還是哪頓辦的，喺薩斯公面前，那才是順條草頓的脾氣是啦。好是的咯。因為安全人講專業的辦都多的嘛。其實好像不錯呢，可以推着試試看。哇，真是呢，觀眾朋友，沒單槍講。路面店的東西好食，更加係講路面店同地方上培養出來一種感情哦。也希望講大家來到高雄太魯閣的時間，唔單止可以去聊聊之外，還可以坐下來哈，點點的、聽聽的來體會一下一個路面店的感受。每天大家會聽到屬於自家的感情，也係講自家喜歡的味道喺地位哦。好，今日請感謝俺阿 P 姐，除了帶來精彩的故事，等一下的故事之外，還有安和式的料理哦。多謝你哦。謝謝主持人。希望大家來大陸關看石獅公，然後來吃麵，謝謝。好喲，坐到更加大家有嗰個酸有冇呢？夾夾好咧，聽聽先生來運動一下吧。希望我哋福建來節目嘅朋友，記得點讚，聽客家電視台嘅頻道，順勢記得分享出去喲。